又到了夏天，那相信不少朋友又碰到了空调26度酸臭味的问题。那这个问题前2年已经有不少媒体做了分析，把原因指向了冷凝器的清水铝箔涂层老化，释放出丙烯酸。虽然描述了原因，但是他们都没有给出足够建设性的解决方案。就拿换空调来说，空调本身硬件就要大几千，不同人家的安装难度和成本差异巨大。最麻烦的是，过个几年可能酸臭味问题又会卷土重来。而把温度打到25度这个方法，且不说有的人会觉得太冷，容易着凉感冒，还白白增加耗电。关键是不少人也开始发现，发酸问题可能会恶化到更低的温度档位。那这个时候着凉风险和耗电的经济问题就变得有些不可忽视了。所以我觉得要解决这个问题，关键还是要找到最直接的原因。那经过我对发出酸臭味情况的空调运行的观察，发现空调吹出酸臭味，通常只有在冷凝器22度左右才出现，而且出来的空气有一点微微湿润。很显然，22度的冷凝器仍然比空气低了3-4度，也就是说，此时空调还是以低功率在制冷，这就是变频空调的卖点之一。所以很多人提到，反而非变频的老3级能效垃圾空调不容易有酸臭味，因为这些空调在达到指定温度之后，压缩机就停机了，此时冷凝器很快就被吹到干燥。所以这就暴露了差评这个媒体本质是靠东拼西凑做内容。变频空调在到达温度之后，压缩机是不会停机的，此时不是纯粹的送风模式。这个大前提错了，后面的推断基本就是放屁。那有朋友还是会问，为什么只有在低2-3度的情况下会有酸臭味，而更低或者接近室温不会酸臭？答案就是，根据此时的室内温湿度情况看，22度刚好是室内的空气的露点水平，而冷凝器的温度不总是均匀的，就会出现冷凝器有部分产生冷凝水，但由于冷凝速度很慢，无法形成稳定快速的水流，这就导致刚冷凝出来的水流到一半，又被风给蒸发出来了。如果此时清水铝箔的聚丙烯涂层已经老化，那表面水就会把丙烯酸单体溶解掉，然后蒸发出来，于是就有了酸臭味。那有的朋友会问，为什么铝箔非得做清水处理，而不是疏水？原因是如果是疏水的话，冷凝水就会形成液滴，那液滴在掉下来之前会阻碍风的流通，特别是阻碍风和冷凝器的热量交换，甚至在风力较大的时候喷水。而清水涂层能让冷凝器表面形成持续的水流，正好那些3级能效垃圾空调还老是喷水，说明用的铝箔亲水性不强，反而不会有酸味。所以基于上述观察和假设，可以找到2个解决思路。第一个就是让冷凝器处于更高的温度，这个时候基本就不会有冷凝水，方法就是让进来的风把冷凝器的水吹干，防止把丙烯酸换出来。另外一个思路就等于打低温度，也就是让制冷功率维持在高水平，使得冷凝水能持续产生，因此冷凝水会形成稳定的水流，就算溶解了丙烯酸也不会吹到房间里。这个时候我们看到很多方法，比如打低温度，就是让压缩机持续以更高的功率运行，或者是给空调边上的窗开条缝，让湿热空气进来，也是骗压缩机以更高的功率运行，并且让相对湿热空气更容易产生冷凝水。还有一种方案就是让空调吸入干冷的回流风，这样就不容易产生冷凝水。但是上面方法可以说缺点都非常明显，刚才就提到打低温度的种种弊端，而给窗户开条缝也降低了制冷效率，且无法保证不出问题，让空调自己吸回流风也会大大降低制冷效率，也无法让室内均匀降温，以及就是刚才也分析了换空调的弊端。那难道针对这个问题我们真的就无计可施了吗？所以这要提到我最近研究出的一套方案，也就是利用2个温度传感器，一个装在出风口，一个装在人的工位边上。控制的逻辑非常简单，也就是人的附近如果温度过低，那就让空调转为送风模式，关闭压缩机制冷，并且吹干冷凝器。而如果空调出风温度上到23度以上，此时说明冷凝器已经很接近于室温，再开到制冷模式。这套方案基于 IoT 的自动化方案，那我用的是 Aqara 家的空调伴侣，当然你也可以用米家空调，借助米家的自动化来实现，或者是利用苹果的 HomeKit 加 Shortcut 来实现自动化。像温度传感器的话，可以让 HomePod 来客串。当然如果你不想花大几百购入上面的空调伴侣和传感器的话，并且对自己的动手能力有信心，也可以用 Arduino 之类的通用方案，借助温度传感器和红外发射器来实现自动化。那么这一套做下来效果如何呢？那经过这样一套自动化之后，我的空调已经基本上不出酸味了。显然是因为在冷凝器温度上来的时候及时介入，同时室内温度也被控制在一个范围里，不会像以前那样忽冷忽热。当然刚才提到的空调伴侣算是动手门槛比较低的方案，本身套装是包含一个传感器的，然后16安的开关也可以实现空调的功率监测，以及在长时间闲置的情况下强制断电，大概能避免几瓦的空调待机功耗，一年下来也有10几20度。然后如果你用的是直接接入开关的柜机的话，空调板本身也能够当个可监控能耗，可以自动化控制的无线开关。最后要提的是，丙烯酸虽然不是剧毒物质，但是对人的呼吸道仍然有刺激性。空气净化器的话其实是可以吸附丙烯酸的，
但如果吸附了太多丙烯酸，你的空气净化器可能就会变成丙烯酸的释放源，所以还是要及时更换滤芯。以上就是我针对这个问题的解决方法，相信这套自动化规则能够在避免酸臭味的情况下稳定室内温度和控制能耗。最后不知道你有什么疑问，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觉得视频有帮助的话，别忘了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再见。